唱那个那个版本才好听，那个版本才真的是轻快。你也别说，你这么说的话，好像又找到歌唱了，又找到歌唱了。这首歌，它虽然是普通话版本的现代爱情故事，但是你也可以粤语和普通话的一起唱啊。准备大家，叫你一声 love。时不时的一个单词，我的英文还是比较标准的。